这咋整啊？这没有点钱花呀，这日子太难过了。哎呀，那块有个小破轿子，行啊，坟腿也是肉，就它了。哎呀妈呀！哎呀，不是，哎，这家给我撞的呀！咋的了？哎，你给我撞了！不是，干啥呀？哎呀妈呀，这正宽道啊，你都给我撞了呀！但是浑身呐粉末性骨折呀！哎呀，你能慢点开呀？我没动，你没动？哎呀，那你飞太低吧？这家给我撞的呀，哎，我都不行了！哎呀，哎呦我的妈！赶紧给我拿钱吧！哎呀妈，整半天你是碰瓷儿的呀？哎呀，我们不是吧？我们都叫导演呢，倒地都演呢。赶紧给我拿钱吧！哎呀，哎呦我的妈！行吧，那你说多少钱？瞅你这一出像活不起似的。哎呀，你是说那啥话呀？那搁以往啊，你这车我都不稀碰。真的吧？一口价18万8。多些？18万8。你们疯了吧？我看你这是娶不起媳妇，你上我这要彩礼来了吧？哎，你说那啥话呀？啊，要不然吧，我就上那个小医院，我这小 CT 小检查我都一做。啊，不行，我再住半拉月医院。完，你看，你得花多少钱就完了。疯了！我真的吧，我微信里就200块钱，你行我就给你扫去，不行就拉倒。妈去呢！不，你这嗑唠的200块钱，你瞧不起谁呢？200块钱呢？哎呀妈，200块钱不乐意要呗？妈去呢！那要啥呀？要个6啊，少18万8，我指定我不带起来的。哎呀妈！哎呀，那行，我也没有那些，我去给你借点去。张罗钱去，你快点去吧！哎呀妈，快点啊！哎呀，行，那你搁这等着吧，我给你借去啊！你快点的！哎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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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的妈！这下给我撞的呀！哎呀，这月就干这一票啊！哎呀。完就完事儿啊！哎呦我呀！喂，啊，小李呀，啊妈，咋的？谁出车祸了？你二大爷呀？哎呀妈，这整的，哎，那行吧，那我微信里还有200块钱，我一会儿我给你转过去，给我随压礼，好养着，养着，好嘞，没啥事儿，没事儿。哎呀，借着钱没有呢？哎，这风也太大了！哎呀妈呀！喂，张啊，忙啥呢？啊，没啥事儿，就寻思给你借500块钱。啊，喂，这啥人？平时这好那好的，一借钱都给我挂了。哎呀妈呀，这怎么还没借着钱呢？这也太慢了！哎呀妈呀！哎，这太凉了！哎呀！给我二舅妈打一个。喂，啊，二舅妈呀，干啥呢？啊，打麻将呢？啊，没啥事儿，跟你寻思借点钱呢，不多，300-500就行。啊，都输了？那咋都输那溜干净呢？200有没？200也没有啊。哎呦我的妈！那行，那你玩吧。好了，挂了。哎呀妈呀！哎，这借没借着钱呢？哎呀，大妹子，整着钱没呀？都给我吹干巴了。没整着呢，这不紧着联系紧着借呢吗？哎，你快点儿，都1个小时了，还没整着钱呢？你没朋友啊？不是，我这不打电话呢吗？我不得一个一个联系吗？你去小前面等去。别破坏现场，破坏现场我都没法给你钱了。快去等去吧。哎，那你快点的啊！哎呀妈，这太费劲了。哎呀，三舅啊，干啥呢？没啥事儿啊。那个啥，晚上家做啥呀？炖大鹅呀？哎呀，那行啊，那我也去呗。啊，这老多人呢。行，晚上我去啊，完再喝点儿。好嘞，老妹儿啊，整没整着钱呢？完一会儿给我吹成腊肉了。哎
这干点买卖真费劲呐。哎，啊，干啥呢？老妹儿啊，啊，老妹儿你别聊了，你先挂了，来，你听哥说两句。哎，老妹儿你整着钱没呀？我都搁那坐3个小时了，我挣你点钱是真费劲呐。这我不借着的吗？我不得慢慢跟人唠吗？也不能上来就借钱呢。你再等一会儿啊。老妹儿真的，要不你别借了，把那200给我得了。不是，不用借钱了。那你刚才不说不要吗？哎，我搁这块儿吹了3个小时了，老妹儿，你不要了，你这钱给我，回去我买点药吃，不行了，那嗓子说话我都费劲了。200呀，没了。刚才随礼了，有个朋友家那个有人出车祸了，完我就给随下来。哎呦我是服了，我搁这儿我待一上午，我碰你这么个穷逼呀我。哎呀，我告诉你这事儿就赖你，我不打电话吧，这钱我就省下了。就你非让我打电话，那你说我知道了，我能不花点啊？就赖你一天。哎行，去你大爷的吧，这胡子豆。小样的，还上这儿讹我来了？就这小风啊，给你吹成蜡杆儿，亮起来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